Hello， 今天去看房子了，终于找到了理想中依山傍海的房子了，很快就可以搬家了。晚饭做了砂锅土豆粉，这是新学来的一个做法，味道比以前做的好吃太多了，真的没有想到会这么好吃。做起来也很简单，先来做个超香的辣椒油，再放一块火锅底料进去，这时候就可以开火把火锅底料炒融化，然后再加入字幕上的调料，再加入8分满的清水，煮开后加入土豆粉，再加入喜欢的配菜，我放的都是配土豆粉吃特别好吃的一些食材。开锅后煮5分钟就可以了，放上老妈牌花生米，味道吃起来非常的麻辣过瘾，自己给自己的评价真的比店里的好吃，一定要试一试呀。冬天饮品最喜欢喝的就是奶茶了，我用的是四季春乌龙茶，做焦糖奶茶，里面炒焦糖，建议你们用冰糖来做，我用的是代糖，感觉效果不是很好，但是自己煮奶茶的味道是真的好喝。天气越来越冷了，给自己入了保温茶杯和保温茶壶，做好的奶茶把茶叶过滤出去，再倒入保温茶杯里，这样就一直能喝到热乎乎的奶茶了。太喜欢这句珍惜眼前人了。一起来吃饭啦！今天又是我一个人吃饭，我妈老是嫌弃我做饭有点慢，她自己先吃了。这个砂锅土豆粉的味道是真的有点绝，真的会让你吃了一口就上瘾。记得好好吃饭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